位嘉义市乡亲大家好，这是嘉义市市政府商局东区商分队广播宣导。过年期间，为着让市民会当平安过好年，下较有重要的消防安全观念，提醒各位嘉义市市民注意。第一，嘉义市行政区内底，透早6点进前到暗时10点以后，袂使放一般的炮烟火。第二，请选择有认可标识的发价炮烟火，而且看产品的说明方式来放炮仔，才会保护自身的安全。第三，12岁以下的囡仔爱有大人斗阵做伙放炮仔，而且袂当放升空类、飞行类、甲射炮类的一般炮烟火。第四，庙的甲私人的神坛各种民俗活动，建议伫咧放炮仔活动7天进前，甲辖区的消防分队来报备，来维护大家的安全，杜绝非法炮仔入家市，保护大家安宁减灾害。若是有发现非法的代志，也是违法放炮仔烟火的代志，请市民主动联络2759746，2759746，嘉义市市政府商局会赶紧派人来处理，来维护大家的安全。嘉义市市政府商局东区消防分队关心你。